苍苍白发对红妆，鸳鸯被里成双夜，一树梨花压海棠。戴好耳机哦，今天学姐给你们讲一个一树梨花压海棠的故事。睡不着的时候，我好像听到爸爸妈妈那种声音，我天，我感觉好尴尬，好恶心啊！我觉得我都没有办法正视他俩了啊！没有他俩的小动作，哪里来的活蹦乱跳的你啊？之前呢，在你的父母还有性生活吗的这个调查里边，有多达85%的年轻人都觉得父母已经没有性生活了。好像在我们年轻人的认知里边啊，中老年人呢都是没有，甚至说是不能有性生活的人群。他们呢应该是慈祥的，应该是清心寡欲的，应该是跟性生活没有任何关系的。一旦有欲望呢，那你就是老不正经，你就是恶心，你就是变态，甚至会有些人去嘲笑戏谑，为老不尊。但是我们不知道的是啊，老年人他们也需要性生活，性器官呢是会随着年龄去逐渐退化。像男性的海绵体纤维组织呢，它会增加，确实就会变得越来越难以硬起来。而女性的性器官呢，更是会萎缩，几乎是不会流出一些什么液体来了。但即便如此啊，他们依然拥有性能力。性欲这个东西啊，它从来都不会消失，它只会减退。而老年人的性生活呢，也是存在的，你没想到吧？性社会学家潘绥铭曾经说过啊，55到60岁的老人啊，差不多有一半的人群每一个月都会有1次性生活，39%的老人呢，甚至每一个月就有3次性生活。这频次真的要比现在的很多小年轻人都要多啊！而且呢，大数据告诉我们呢，差不多有5%的情趣用品的购买是来自于老年人群体。润滑剂和壮类的药物呢是他们的首选，但是小雨伞呢相对来说就会少买很多。这主要是因为啊，女性在50岁左右的时候呢会绝经，所以呢缺乏性知识的老年人呢一般就不在这个时候去买小雨伞了。而事实上啊，这个老年人的艾滋病的概率也在逐年增加。我印象特别深刻，就是我大学那会儿看柴静的一期访谈，他要采访了一个身患艾滋病的一个老人，他是因为老伴前几年去世，然后自己耐不住寂寞，实在是压抑不住了，然后就去找了站街女，然后最终染上了艾滋病，被折磨死去的事情。我们这个社会啊，一直都是谈性色变的，性教育其实这个问题啊，真的是从上到下里里外外，管你是刚发育的小年轻啊，还是上了岁数的老年人呢，面对这个问题啊，总是避而不谈，羞于启齿。但是大家一定要明白一个道理哦，欲望是平等的，哪怕这个欲望它是来自于老年人。老龄化虽然是越来越严重，但是老年人的性生活它不应该被耻笑。要知道，我们都有老了的那一天。好了，那么差不多，以上就是本视频所有内容。我是你们的少女就素学姐，我们